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人人都能懂的汽车空调原理。在这里，我力图用最简单、最易懂的语言向大家介绍汽车的空调原理。下面大家来看一下汽车空调原理的图。在介绍汽车空调原理之前，我们现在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最基本的两个原理：液体到气体的相互转换。当液体到气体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吸热的过程，它的外部温度会变低。当气体变成液体的时候，它是一个放热过程，它的外部温度会变高。那么我们空调要把温度变低，我们利用的是把液体转换为气体，它是一个吸热过程，这个时候外部的温度就会变低了，从而会形成冷风。汽车空调主要由哪几部分组成的？第一是压缩机，压缩机它是由汽车的发动机通过皮带轮来带动压缩机的运转。压缩机的功能是把低压的气体转换为高压的气体。第二个是冷凝器，冷凝器它是把高压的气体转换为高压的液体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气体是转换成液体，它是向外放热的。第三个是膨胀阀，膨胀阀它是一个泄压的作用，它是让高压的液体在这里经过膨胀阀之后就形成低压的液体。第四个是蒸发箱，蒸发箱它是液体转化为气体，在这个过程中是向外吸热的。蒸发器是空调主要的部件，空调形成冷风都是在这个蒸发器在这里产生的。下面我为大家介绍一下整个空调的工作原理。低压气体通过这个管道进入压缩机，然后在压缩机里面进行压缩之后，就形成了高压气体。高压气体通过管道进入冷凝器，在冷凝器中，通过这个风扇对冷凝器吹风来进行散热，那么这个高压气体就慢慢的就会变成高压液体。形成高压液体之后，它现在来到一个干燥器，这个干燥器的作用呢，就是吸收高压液体中的一些水分和一些杂质，保持高压液体的纯净度。高压液体经过干燥器之后来到膨胀阀，膨胀阀的作用就是雾化高压气体，让高压气体充分气化。通过膨胀阀的高压液体会泄压，变成低压的雾状液体，然后低压液体通过这个管道来到蒸发器。到蒸发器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它就会慢慢的变成气体。在液体变成气体的时候，它会向外吸热，向外吸热就会使这个管道的温度降低，然后我们用鼓风机对它进行鼓风。当风通过冷凝器管道的时候，风的温度就会降低，这时候就会给我们车子的内部输送冷气。低压气体再经过膨胀阀，然后再回到压缩机，压缩机之后再产生一个高压气体，这样整个流程就会周而复始，源源不断的为我们汽车提供冷气。这就是整个汽车空调的原理。